去台北里面，在森林里面充满无限的爱。你让你鼓励我，在世界看见他，我相信你看见完全的我有。在你的天地家里，是否把我们同学？深夜深处，都在东边为清晨。那天地家里，是否把我们同学？一套却能成，没有能成，这里的天地家里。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云像你一天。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云像你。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为荣耀。献上满心感谢，带领我们今天上午所敬拜的同工们一起准备来到你面前。主，我们用我们的声音，从靠着我们的圣灵，按着真理来敬拜你。求主圣灵带领我们，我们将荣耀感谢在耶稣生命之中。阿门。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主耶稣说，神是个灵，那个敬拜他的要用心灵和喜来敬拜他。然后我看到那个新译本这样写说，上帝是个灵，我要靠着圣灵，按着真理来敬拜他。好不好？我们一起站立起来，靠着圣灵，按着真理来敬拜他。还有神的恩典已经降临在中间，让我们心向神敞开来敬拜他。我愿为当下英雄成为不足，下面的感谢爱不会掉。哈利路亚！一切在我，一切在我都会上，继续成为体验，在生命面充满无限的能力，你恩典鼓励我。思念很艰难，我相信你的天完全够我。
有人拯救一生。是的，我们依靠你，全能的神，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好了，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向我们的神宣告，我们要依靠他，在没有难成的事。我们一起开口来宣告我们的神。那是开恩典给我们的神，我们来呼求、来赞美、来颂赞他，好不好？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感谢神，哈利路亚！我们赞美你，在我们是靠着你的恩典，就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开花结果。主啊，每一天，主啊，每天都做新事的神。主啊，每一天在我们生命里面，主啊，你全能知道供应一切我们所需要的。主啊，我们何等需要你在我们生命里面，每一天，主啊，丰满丰盛的生命展现在世人的面前。是的，我们每天都需要你，愿你的灵带领我们，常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展现你的荣耀。让我坦然无惧来到世人桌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同在我身。让我们再一次来到神面前，让我坦然无惧来到你桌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不作死。每一天，我需要你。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的加盟。是的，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记住爱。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记住爱你的心。亲爱的弟兄姐妹，让我们再到神的面前，让我们来寻求爱我们的神。其实他把恩典、一切的恩惠都赏赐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常常都在那里。我们在诗篇的作者大卫王常说，恩惠慈爱必在我的生命里面一生一世。然后让我们再次在神面前，来到神面前，就让圣灵如同一面镜子一样，照着我们的生命来看我们生命的样子，如今是如何。然后让我们到上帝面前，求圣灵带领我们跟神再次在灵里面交通，在这个时刻最宝贵的时刻，让我们向神来祷告。好，这时候你无论是开口来祷告，或者是心里面静默来向神敬拜，欢迎你来到神面前。主啊，是的，主啊，每天用你的话语
主啊，你的话语就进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主啊，张起主你创造人的时候，主你那一口气吹在人的身体里面，使我们成为有灵的活人。主啊，如今我们活着，不再是靠着我们自己的精神意识，不再靠着我们自己的智慧能力经验，不再靠着我们所有的学识，而是靠着神你的灵，使我们的身体再一次的被主彰化，我们的生命再一次被主使用。主啊，愿你每一天透过我们在主你所给我们的话语的教导当中，我们每天进入在主你圣经话语里面，经历主你的话语，带着能力来改变我的生命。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每一天我需要你，每一天我需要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生命如雨降临，这是我的祷告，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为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记住爱你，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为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记住爱你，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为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记住爱你的心。是的，我们每天都需要你。主啊，离了你，我们不能做什么。主，愿你所说的，你是葡萄树，我们是那个枝子，枝子不能再离开葡萄树，因为离了你，我们什么都不能做。主啊，在这个时刻，愿你知道我们的软弱。主啊，愿你知道我们有哪一些的事情是让我们慌张的，是让我们觉得举手无措的，是让我们觉得无力的。这个时候，主啊，愿你亲自来到我们的生命里面，重新扶持我们，让我们的每一个脚步能够踏得稳当，就如同母鹿在高山上的蹄一样。每一个脚步是那么的稳定，没有惧怕。主啊，因此我们不管的环境如今如何，不管我们在世界上的环境如何，不管是我们现在国家的处境如何，主你都知道，而且你必定来掌管。主啊，因此我们仰望依靠你。主啊，让我们更多的每一天来亲近你。主啊，让我们的生命再一次的被你更新。让我们生活当中的每一个时刻、每一个动作，都如同敬拜在主你的面前。愿你带领我们，我们将祷告感谢，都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求。阿门。
感谢主，我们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的恩典。弟兄姐妹，请起立，我们奉献歌。我将所有献给耶稣，是甘心乐意奉献。我要永远爱主靠主，日日常与主同行，所有全奉献，所有全奉献，献给爱我尊贵救主，所有全奉献。在报告之前，我们先来读经记诗篇139篇23节。我们先来读经记诗篇第139篇23节到第24节。我们用和本来读一遍，请。神啊，求你鉴察我，知道我的心思，试炼我，知道我的意念。看在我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引导我走永生的道路。神啊，求你鉴察我，知道我的心思，试炼我，知道我的意念。看在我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引导我走永生的道路。3月26号，一样有华语礼拜。我们看到第3面，礼拜五晚上8点和诗班的练诗。礼拜六晚上6点有儿童主日。礼拜六的晚上7点有职场团契。礼拜六晚上7点有摩开家族。礼拜六晚上8点10有敬拜赞美。礼拜天的下午1点有学生纪念团契。看到第4面消息的报告。第1点，事业第1主日举行青年追思主日，请为交获富人照片档案及资料的会，将资料交给会前长老。第2点，事业第1主日也是受难周开始，弟兄姐在受难周纪念地出游演的4月7号，在晚上8点，受难日联合圣灵平安礼拜，在两大会纪念教会进行参加。3点，事业第2主日4月9号是复活节，以及复活节赞典礼拜。第4点。我们所敬爱的梁慧姐，在3月17号早上安息主怀，享年85岁。第5点，教会举办复活节福音活动，应以下不一样深的进行阶段。第1个阶段是在4月10号到14号，任其一个时段进入教堂，一个扭蛋打开或者教堂祷告。参加在4月15号礼拜六下午1点到3点30分的祈祷活动。
在4月16日在边参加主日拜，这样就可以真实的活动完成的人将得到精美的礼物，回包并留下用餐，并请踊跃邀请微信亲朋好友来参加。第6点，因为第一对组成成立。第7点，中卫教育部举办长子同工信任会，在3月26日下午2点到4点半，在南昌基的南师大老医院培训中心。主题是圣经译本的使用原则，报名会1本1人100块，消费补助就是免费。开放各位兄姐来报名参加，请在3月10号向我报名。当天现场买现代白银万亿汉楼板有特优价格，并教育部补助100块。第8点，彰化护理施工部4月15号礼拜6上午8点半举办2023年度人才信任会。1点是联合教会报名会200块，依参加者请向会长亲自报名。我们看到第5页，第9点，4月22号礼拜6，彰中护理部彰化区庆祝母亲节灵修礼，1点是新和教会，会用成人1人800元，国小以下1人200，含午餐、晚餐、点心、保险。依参加的请向会长亲自报名。第4点，110年度第1学期奖学金开始申请。第11点，由领到110年度申报建县政府的会员，今年能够自动提出申请，不需登记。110年度未领到的会员，不需申请111年度会有公县捐款收据为申报所的建县证明用，请于3月19号之前向同志指示登记，就在今天就要登记。第12点是喜乐市场开始募集物品，欢迎捐出家中堪用的二手或全新物品，请整理干净之后带给装运师。4月复活节进行义卖，手的款项跟前属经理席的好改变。代表是向请为布朗地区的呼吸转化代表做出上去，在布朗地区也有请为西道方教会的兴旺宣教代表无限。第3点，请为身体亲爱的兄姐代表，有维国兄、汉丽姐、静瑜兄、丽香姐、简瑜兄、吴怡兄、丽姐、安怡兄、玉兰姐、美华姐、义峰兄、圣杰兄、桂花姐、公益师、彩德姐、苏贤长老、小花姐、义珍、美眉、吴珍姐、义国兄。会计报告请自己看清楚，对的地方请在后面会更正。接下来我们来读圣经，记载在约翰福音第4章第26节，我们一起来读。故人说：“我看出你是先知，我们耳中在这山上打看，你们要说应当礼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耶稣说：“故人应当信我，时候将到，你们拜父也不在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们所拜的，你们不知道；我们所拜的，我们知道，因为救恩是从犹太人传来的。时候将到。”
弟兄姐妹平安。平安。感谢主，我们整个那个信息已经进入在生活系列我们今年是成长年，所以我们期待在信息当中陪伴我们，就是也激励我们，也喂养我们能够是在成长。拍谁？我的那个 PPT 看一下。那我们这一个成长的系列，有敬拜第一个今天要讲用敬拜来操练我们成长，然后再来总共大概有8讲就是有在第二个就是勤读圣经，然后默想操练成长，顺服操练成长。那我们今天是用这个约翰福音的第4章，约翰福音第4章来讲这个敬拜的事情。到底这个敬拜如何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然后来帮助我们能够成长。我先把未来的这4讲让我们知道那让我们成长。弟兄姐妹，成长的事情是你觉得很理所当然，对不对？不知不觉就已经长到现在这个样子然后就吃饭然后就长大了但是我们这里在讲成长，就是我们的灵命的成长灵命的成长很精彩的。今天透过耶稣碰到这个撒玛利亚的妇人然后他们在这个井边因着喝水的问题，然后谈话那你从第4章的前面看那因为我们是华语礼拜，牧师就省略前面前面其实你看耶稣讲了很多话他只有先简单说你给我水喝，然后其实因着这一个人也回他很多话那个什么妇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知道我们跟神的那一种交往你看这个不认识耶稣的人他都可以讲那么多话了，何况我们跟我们认为我们认识的首先他就会说我是撒玛利亚人，你为什么来跟我要水喝？而且我是女人然后耶稣就跟他说你如果怎么知道这个？然后有一种水喝了就不会口的，就是我会给你的。他说你凭什么给我？你连取水的那个取水的器具都没有啊？他说那我喝的水还会到永生然后他听说有这么好的水我也要啊。然后耶稣就说你去叫你丈夫来这个妇人就讲不出话来他说我没有丈夫。然后话锋一转因为耶稣说没有丈夫，耶稣也回答他巴拉巴拉巴拉，你现在有丈夫也不是你的丈夫其实你的丈夫已经1 2 3 4 5超过5个了。结果话锋一转，他就很跳很聪明，他就说你们犹太人都说敬拜都要到耶路撒冷啦，你知道我们撒玛利亚人我们敬拜我们就在这里基利心山那到底敬拜要在哪里？耶稣下面所说出来的弟兄姐妹就是这个，真的就是一个很经典而且一个敬拜的真意告诉我们。所以我们今天要来看说，那到底我们该怎么敬拜？耶稣其实在说的就是那个生命生命的成长关键的根基就在于跟神的关系。那你跟神的关系就在于怎么样？你怎么在你的生活当中去敬拜？你怎么在你的生活去敬拜？那亲近神，我们亲近神已经不像旧约时代亲近神还要怎么样？还要洁净你知道所有那个犹太人的那个会堂旁边都还有一个洁净池那个不是洗礼的时候那是你每一次要进去里面要朝见神，就要先去里面洗，是每一次都要洗的。最近有一个新闻是唐娜，我们知道这个以前的艺人吗？唐娜她在5年前嫁给一个犹太人，所以他们有盖一个犹太他叫犹太人跟台湾的那一种类似文化中心。他的先生是一个犹太人，所以他们在台北应该是在仁爱路那一安区。他有盖一个实际的犹太会堂在那边，不错，就是把那个犹太人的里面，我看那个相片里面就有一个那个就是洁净池，那把犹太的那个文化。那我们看到这整个耶稣在跟这一个人讲，这个妇人讲，
他的意思到最后说哈，那个敬拜哦，不在那里，也不在这里，不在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了。弟兄姐妹，耶稣讲这句话真的是一个叫做，对那个时候真的就是叫做破天荒，他们没有人听过这样的话。那个时候敬拜还是要在耶路撒冷，但虽然已经被掳了，然后已经没有国家了，但是那个耶路撒冷还在这里。所以到底那要怎么敬拜呢？耶稣说不在那里了，不在那里了。好，所以这里我们首先要知道，我们跟上帝的关系不在于形式，在我们的生命，在我们的生活。所以我们的敬拜也不在于形式了。敬拜的原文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你扑倒，你全身俯伏，在什么面前俯伏，那个就是敬拜。我们其实很敬拜，很崇拜我们，特别是科技，对不对？因为你花最多时间在那边的，你其实就是最敬拜那个东西啦。最近我常常需要做复健，就是要趴着，所以我发现我竟然俯伏在手机前面，因为趴着还要看东西啊。感谢主，我看的内容是圣经。好，所以我们时常要有一个你要去检讨，要去思考你的生活当中什么占最多。你说我敬拜神的是，我是敬拜神啊，我哪是会叫我说我是敬拜这世界？但是请问你花最多时间在哪里？你如果花很多时间就是在这世界上面的所有一切，你的柴米油盐酱醋茶，你的工作，其实你是在敬拜你的工作哦。好，这是我们要来检讨的。那你如果把你的工作也都带到神面前，感谢主，你得胜了，这样知道吗？这个就是我们的征战，所以时候要到了。这个但以理，我们在圣经里面有看到但以理，他已经没有办法在他的国家了，他被掳当奴隶。虽然他是一个青年才俊，然后被那个国王把他重用，在那里还是奴隶啊，奴隶就要听主人的。但是但以理怎么样？他不拜那个尼布甲尼撒王的那个金像。很高只要昼夜全部的国人通通要拜，他不拜，他敢不拜？所以但以理书在讲的是什么？重中之重，就是他到底拜什么？他虽然在那一个异邦，虽然成为奴隶，但是他心中还是拜他的神耶和华上帝，所以上帝就与他同在。弟兄姐妹，你敢不敢啊？我听到一个见证，有一个职场的姐妹，她说他们接到一张订单，那一个订单数目很大因为他们是公司，他就是负责的，但是那个对方跟他说，请你给我们再加上一些钱上去，好叫这个可以报出去。你知道这个意思？结果他们大部分都是同工，他们就考虑完以后，他跟对方说：“对不起，这样子我们没有办法做这一笔生意。”弟兄姐妹，你敢不敢？会不会我们在教会里面敬拜神，我们读的圣经是这样子，但是我在我的生活里面我碰到了，求主怜悯，没关系，我赶时间这我有时候是我常做的。就忽略了那个快要变成红灯的、黄灯的、绿灯的，就油门了，就是小事，对不对？但是有没有更大的事情，也是你一直在这当中忽略的？求主怜悯我们，我们都不是完全人，我们都在这当中怎么样被炼精，要来成长，好吗？我们不要因为说，哎呀，我怎么样，我好羞愧，我不是的，上帝要我们成长。今天的我已经不是昨天的我，因为在耶稣基督里面我们成长了。所以时候将到，耶稣在这一段跟撒玛利亚妇人讲的话里面，时候将到讲了2次。我要问大家，这个时候在哪里？那个时候将到，请问这个时候是不是也将到了？因为已到的时候已经怎么样？来不及了，知道吗？时候到的时候，就是在讲耶稣他来了。那耶稣来了以后，你怎么样？来不及预备了。
其实所有牧师，我如果还活着，成为牧师所讲的所有的道理，都是在这个时候将到之前警告诉所有的弟兄姐妹，你要怎么样 ？Prepare yourself， 预备你自己，预备自己这个时候，因为尤其你看圣经的那个新约很多讲到时候你如果尤其那个新约的那个四福音都在外面有一个哀哭切齿，对不对？你期待你是在哀哭切齿区吗？这个是我听到有一个叫做 David， 是不是他讲的说，基督徒有一个哀哭切齿区，就是拢礼物准备的，到时候就到哀哭切齿区。全主怜悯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我们就要来敬拜我们的神。所以这里的敬拜就怎么样，已经打破那个形式了。不是一个音乐的形态，不是什么乐器，也不是什么风格、城市、地点、礼仪，通通没有相关。这里给大家看一个图片，100年前的妇女祷告图啊，100年前的留下来的，你看看它上面是有一点小但是我已经把它的祷告的写在那里。那个妇人是在做什么？其实那个妇人，那时候的妇人没有在上班的啦，都是做家事然后她在生活要煮饭的时候，她说什么？我们一起读好不好？她的祷告：求主将灵火烧去我心中冷淡，长存热心侍奉主。其实她的祷告有没有一定要妇人才可以做这样祷告？没有啊，谁都可以祷告。但是你看这样的妇人，100年前多有智慧。现在我们常常也在使用火，有没有？用那个瓦斯的火，你打开的时候，赶快煮熟，赶快做什么？但是你可以试着看看，好不好？在你的生活当中，只是你不用在那边踢北斗。好，再2个给大家看，提水，他到井边在打水了，打起来了，他怎么祷告？他就求主赐我活水，使我永远不渴。这个祷告的内容亘古长存再来还有一个，他那时候以前的油打油我记得我小时候也曾经提着那个油到隔壁的杂货店去买油，这样打下来，他怎么祷告？来，我们一起来读：求主赐我智慧，如聪明的童女，常预备油在器皿里。阿们。请问这个妇女有没有读圣经？有，所以她知道要做这样的祷告。这个经文是从福音书出来的。所以100年前的妇女不是愚拙的，知道怎么样在她的生活里面敬拜神。她那个祷告不是什么，主啊，求你让我的丈夫可以考上状元。然后让我的孩子然后怎么样不要生病什么的。然后你看他的祷告，感谢主啊，不要说他是属灵的，他是生活的，他就在那里柴米油盐酱醋茶。所以弟兄姐妹，你可以在你的生活当中做出这样的祷告吗？牧师说的这个祷告其实它的内容已经不一样了，不是你每一次有遇到苦难才到神的面前去祷告，对不对？你看他那个柴米油盐酱醋茶都是每一天的，一定要的。你看那个妇人要煮饭，每天那个火点着，然后每天打水，全家都要用的。想想看，你每天都在做什么事情？是不是在那个事情当中你可以祷告？开车，还有启动那个马达，启动那个engine。牧师每天做那个什么楼梯升降椅，一坐就要2分钟，从上面下来，从下面上去都要2分钟。你做看好了，我真是想让你们体验你如果是性子很急的，你一定觉得这个跑很慢，怎么还不上去？我用走的比较快，你就是没有办法走了。你要是能走，就不用这个。怎么才是2分钟？所以我每次坐下来，我都在祷告，我赞美
或者是我感谢你还给我今天怎么样？我眼睛闭上，体验从下面坐下来，那个眼睛闭上那种感觉。弟兄姐妹，在你每天啊，学生每天要走路上学，你的生活里面就是可以有这样的敬拜了。我记得有一个牧师有说，他一个那个高中同学女生，她以前骑脚踏车上学，她就放着全班的名单在前面的篮子，然后就是一边骑脚踏车一边看那些同学的名字，为他们祷告，感谢主。所以我们看到这当中怎么样，就是已经提升了，好，让我们知道说我们的生活当中就充满了敬拜。好，那在这里呢，我们看到敬拜乃是在你跟神的关系。好，我们跟神的关系，耶稣那里说：“你当信我。”然后你们怎么样？你们拜父，你们不知道你们在拜什么？我们知道我们在拜什么，因为救恩是从犹太人出来。弟兄姐妹，救恩从犹太人出来，所以我们某一部分我们也是外邦人，对不对？但是我们知道敬拜的关系，耶稣基督已经打破了什么？打破了那个外邦人跟神的关系的那中间的阻隔啦。那个幔子已经撕开了，对不对？至圣所的幔子已经撕开了，因为耶稣复活的那一天，那个幔子已经撕开了。所以你们知道那个圣所其实是很幽暗的。知道吗？所以我们不是祭司没有进去过，但是我们可以想象，他就那个金灯台那个微弱的灯，本来祭司进去那进去到最里面其实是没有亮光的。但是耶稣说那个至圣所的幔子已经打开了，所以打开了，看到了什么？看到了有陈设饼啊，有金香炉啊，对不对？有这些，但是你有吃陈设饼吗？你有在金香炉前面祷告吗？你那个金灯台有灯吗？有油吗？那个还在亮的吗？还是打开了看到了？哇，空无一物，因为我也空空的，所以这就没有了，空虚的。你的基督徒的生命有成长吗？耶稣已经打开了，2000年前已经打开了，从现在开始都还来得及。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能够是跟神有关系，才能够带出我们有一个敬拜的人生，才会改变我们这一个属灵的生命。所以我们看到，刚刚说那个知道，我们知道我们所拜的撒玛利亚人，你们不知道你们所拜的。那敬拜的另外一个关键就是知道，刚刚说敬拜的第一个关键是你跟上帝的关系。那你要有一个敬拜，可以让你的信仰可以成长，就是一个知道。那知道它的原文的是什么呢？知道它原文里面有认识、有经历，还有尊敬。这个知道就是你完全了解，而且甚至是有拥抱过，是有一个关系的。所以这个关系跟你从电视看到、从书本看到、从手机找到的那一个认识不一样。现在的人呢，我有一个青年跟我说，他交了一个女朋友，他后来跟他分手受不了。他说我每次讲什么东西，他马上就在旁边赶快 Google。上一次就为了那个北京狗，然后2个人就他还马上找出北京狗的由来什么样。他说我受不了这样，就是我们怎么都可以找到一个那个你知道的很多事，但是不一定有经验啊。说话那个女朋友可能也没养过狗，但是她可以讲出一片这个狗的道理，然后就来驳斥它。所以知道不一样，我们知道上帝，你真认识上帝吗？你跟他的关系怎么样？还是只是听说？所以我们如果只是听说，就会像耶稣说的，耶稣曾说他们将人的吩咐当作道理来教导人，所以拜我也是枉然的。如果我们即将成为父母呢，你要怎么教导你的孩子来敬拜神？如果你这个跟神的关系也是 second hand， 也是二手的，也是听说的，你自己跟神那个实际的经历都没有，那你怎么再教呢？就说明白一点，你如果要传福音，我们要有一个new一下不一样。那所有要成为那一个服侍的人，你如果对耶稣的认识是一个从课
课本上的认识，从书本上的认识，或者是从圣经上的认识。容许我这么说，你读了圣经，你读得很明白，但是那一些认识没有成为你生活当中一旦体会，可以可以怎么样跟你一起掉眼泪，可以一起跟你面对那些要挣扎的事情，这样也是女人的丰富。耶稣说这样拜人的时候枉然。那我们想想看，那要怎么样来敬拜上帝呢？所以用心灵跟诚实，简单的说就是心灵诚实。那什么是心灵？灵就是那个灵，上帝是灵，灵是看不到的，但是可以感觉的。这个灵在原文它有把它形容是风，也有人说，也有另外一个那个解释是手，像手。其实那个像手的意思其实是有一点像手在你身上有力量，所以按手。如果那个灵按手在你的身上，你会不会有人在按手在你的身上，你会有感觉？所以灵有时候是像手，像风，就是上帝的那一口气。因为在创世纪说，创造了亚当，然后上帝吹了一口气在那个亚当的身上，他成为有灵的活人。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活着也有那一口气在我们身上，但是那个灵未必是苏醒的。再来，我们有魂，有体。魂我们最熟悉了，魂就是你的心思意念、你的情感意志、你的心智，智慧的智，还有你的心智，就是你的志气。心智就是你可能受教育，然后有这一些然后形成你的所以这个魂的部分，我们在信仰里面，我们常常其实你要跨无家己，就是这个魂的部分要跨无家己，不容易嘛。因为我们通常活着，大部分是在魂的部分，你决定事情也是都用你的魂的部分，但是你愿意魂稍微降低，然后灵提高吗？主啊，我可以去吗？我们看大卫，其实大卫他每次要出兵，他都有问说：上帝，我要不要去打那一个国？该怎么样？神有没有回答他？有但是他要去约会拔示巴，他没问啊。他直接就叫人去把那个拔示巴那个女人把她招过来，所以他整个在这一部分就怎么样，在他的生命当中成为污点。还有体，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审视灵，你要用你的心灵，你要用心灵，就是你的灵要让它敞开，但是你那个心的部分，你要让它低下，愿意降服，来敬拜。好，那心灵和诚实，什么是诚实？很真诚，对。也是，但是最重要的里面要有真理。所以你如果有这个心灵，我很愿意，我很愿意，我很真诚，但是你没有真理，就是神的话语里面，但我跟你说 sorry， 那你的敬拜还是有不完全在里面。要有真理，特别指基督教视为最高的真理，就是上帝为上帝的话语。所以在诗篇那里说：神啊，求你鉴察我，知道我的心思意念。这是谁的祷告？大卫知道，看我有没有什么恶行没有，引导我走永生的道路。弟兄姐妹们看，这是胎儿，对不对？还没成型的体质我媳妇她如果她的 baby 拍起来是这样，但是我有跟她说，如果你这时候就不为她祷告，我觉得。就跟我以前碰到一个人说，只不过是一个罪人来到世上而已啦。不依靠神的话，你不将神的道路指教给他，这个时候就已经在灵的部分为他开始祷告的话，因为我看过太多已经到高中、到国中、到大学都来不及了。求主怜悯啊！这边是什么？坟墓啊！这个礼拜。从礼拜一牧师为一个临终的人洗礼，礼拜四又有一个姐妹这样子早上就过世。上礼拜六牧师也就一直这样子，我心里说主啊，可是我又想到回天家不是坏事啊，那到底什么是要警醒的？
的那些还活着的人，对不对？照顾、呼唤、中间这个人生要活成什么样的人生啊？因为礼拜一那位弟兄是一个到临终才决定信主的，所以就会觉得说，求主怜悯他们一家，怎么翻转啊？要不然我相信那个弟兄当他见主面，他一定会觉得说，哇，我应该早一点啊，早一点来信主，对不对？那一天礼拜四晚上，感谢我们在场的有一些我们的同工都有来，他妈妈有跟我说，他说早知道早一点。你看啊，儿子失去了，妈妈才说早一点，因为那个弟兄41岁而已，早一点来信主。但是我要说，他们全家都还没信主啊。他会说他儿子早一点，他有没有想到他自己要不要早一点？他还是说我也是神职人员呢，他是道场的神职人员。说要跟弟兄姐妹，真的恭喜你，因为神已经让你成为他的儿女了。人要信主不容易，不是靠着自己，是我们的灵有神在那当中，让我们能够怎么样，能够醒过来，呼唤我们，要不然我们都是魂在那当中决定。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在操练我们的灵命的成长这一部分。我们看撒母耳，他长大了，他以前怎么样？就是他妈妈在那当中带领他，但是他那个以利，他的祭司爸爸，他就是去跟他学的啊，所以他在生活当中他就长大了。但是以利的小孩呢，台语圣经讲毁为恐怖，所以以利怎么样？虽然也是祭司了，但是已经怎么样了？萎缩了，灵命萎缩了，不成长了，而且连他孩子做的这种恶事，他都没有办法改。所以我们要来学习，其实撒母耳的小孩也很惨。所以圣经都把这些记下来给我们看，就是叫你要选择，要学习。你要学习像撒母耳这样。那因为我们生出来的小孩子也是像撒母耳那样，我们的小孩生出来的下一代也要像撒母耳这样子。那才宝不是说你生像撒母耳的小孩一样，那就蛮灰灰了也能够成长。在这里。摩西，我们也看到他跟着跟神亲近，他的脸都是亮光，对不对？发亮发光。所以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用我们的心灵还有诚实，我们的心灵还有我们的诚实，我们在敬拜神，跟神亲近，以至于我们的生命可以成长。生命是什么？这个生命就是你的属灵人，你的内在的那一个人。好，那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先一起来祷告。主啊，我们承认我们里面的生命实在是贫乏，因为我们今日所思、终日所思的都是这世上的一切，天上的事我们很少想到，有时候甚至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了，我们还有很多放不下的琐事。主啊，求你怜悯我们，也求你圣灵与我们同在。每当我们想到你，马上我们的心就能够对准你。特别在主日，我们更能够专心的来仰望你。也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当中，求主来带领，求主也给我们短短的时间，我们可以彼此分享祷告，彼此勉励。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是我们在你的面前，将我们刚才每一个人的分享都反映。主啊，你知道我们在分享的时候，我们内心里面的担忧，或者是我们内心里面所想要表达的，其实是我们渴慕你，我们愿意跟你建立一个更亲密的关系。主啊，求你的圣灵如雨的充沛的降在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主啊，好在我们今天因为知道了这一个信息以后，主，我们的心灵不再枯干。主啊，我们的真理的认识不再贫乏，我们要转向你。主啊，愿你来得着我们每一个人，好叫我们的心不是转向这世
用耶稣的名打破那个魔鬼撒旦在我们生命当中所有的伎俩，主啊，让我们看清楚，我们的生命若是不单单的转向你，主啊，我们就被这世界好像冲干了我们的灵魂一样，主啊，因为那个魂成为奴隶，我们的灵就枯干了。哦，主啊，我们需要你，主啊，我们需要你，愿你来，愿你来，这是我们的呼求，每一天我们都需要你，因为我们不只是在这里祷告说，主啊，恕我情，恕我引，恕我祷告都顺利平安，主啊，我们乃是要来求你说，主啊，我们的生命不能没有你，主啊，是给我有一个愿意自由意志，就是愿意降服在你的面前，主啊，因为你已经是够爱我了，主啊，主啊，你已经够容忍我了，主啊，求你治死我这一个老我，主，我愿意在你的面前说，主啊，我愿意在你的面前放下我自己，我这个魂的部分，主啊，我没有力量，我真的是够强的这个魂，但是我愿意谦卑在你面前说，主赐给我能力，知道怎么样管理我自己的心思意念，知道怎么样来降服在你的面前，顺服你，在你面前献上我们每一个人的祷告，都是奉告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感谢主，弟兄姐妹，我们一起站立起来，再次来到神面前来敬拜他。耶稣是圣洁公义的救主，彰显神的智慧和能力。耶稣圣洁公义救主，彰显神的智慧能力。你的爱是何等长阔高深，满有丰富流的天。耶稣全凭风光万有，配得荣耀归主他。我的心诚实，紧紧敬拜，坐在宝座上审我的主，举高的心来敬拜你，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哦，我的主，让我单单在乎你，紧紧敬拜你。耶稣圣洁公义救主，彰显神的智慧能力。你的爱是何等长阔高深，满有丰富救恩典。耶稣全凭风光万有，配得荣耀归属他。我的心灵诚实，紧紧敬拜，坐在宝座上审判我的主，紧紧我的心来敬拜你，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哦，我的主，让我单单在乎你，紧紧敬拜，举起我的心来敬拜，举起我的心来敬拜你，用生命来回应你的爱。哦，我的主，让我单单在乎你，紧紧敬拜，紧紧的敬拜你，紧紧敬拜，让我们紧紧来敬拜我们的神，紧紧敬拜你，紧紧敬拜你。我们
这个时候依然站立，请牧师来主导。我们一起来领受，哈利路亚！主是的，我们的生命就是要站立在你的施恩宝座前，尽情的来敬拜你。我们的生活就是敬拜。主啊，充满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那个内在的人，好叫他们每一天的生活就是活泼的生命，满满的知道神你在他们身上的命定，好叫他们每一个人在他们的工作岗位，在学校的学生或者是家庭主妇，以及所有不管在哪里工作的场所，主啊，在那就成为一个美好的见证，并且在那里要带下耶稣基督你的同在，圣灵的同在。哈利路亚！主，我们知道，我们只有依靠你，我们要胜过这世上的一切。赐给我们每一个人有不能震动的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在现今震动诡异的世代，主啊，唯有眼睛单单仰望你，不管这个缺蛋缺水，还有那个炮弹飞机一直来，主啊，我们相信你掌管这一切。谢谢你，我们在你的面前要来领受从你来满满的慈爱。耶稣基督复活的大能，天父上帝，你的永久不变的慈爱，长阔高深的慈爱，还有圣灵丰富的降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从这个时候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哈利路亚！耶和华赐福给你，耶和华永远保护你，耶和华你的光照你，耶和华你平安，耶和华赐福给你，耶和华永远保护你，耶和华你的光照你，耶和华赐你平安。弟兄姐妹，我们可以受到大家的平安祝福。